自闭症莹莹拿番茄出来摆，妹妹叫她放回去，放冰箱。莹莹不肯放，要摆在这里。拿了一个桃，拿了一个桃子机到爷爷房间里面去玩了。爷爷躺床上玩手机，房间有点乱。拿出来那2个桃子，妹妹不要放在那里。我不拿了。拿出来，妹妹。是他自己，应该是他自己拿。莹莹在吃桃子是吗？要洗过才能吃呢，都没洗过。在家只能多整理收拾卫生，到处很乱，自己看的也不顺眼。放到冰箱里面，不然的话它一个咬一口不行的。你看这个又被它咬了一口了，妹妹。放回冰箱，来，拿到这里，莹莹。拿到爷爷的房间去。拿到冰箱。出去。我吃了番茄，我已经洗过了。那你吃吧，放到冰箱里面。这个桌子真的太脏了，要拿出去清洗一下。莹莹，是不是你放了番茄？莹莹做过食物不耐受，是不能吃番茄的小麦黄豆牛奶。当然是他了呀！刚才奶奶都看到他放番茄进去煮给他吃了。我想，今天晚上再煮。奶奶包的好多粽子呀，你看，你可以数得清吗？那么多，数不清。我也数不清。我搬这个桌子出来清洗了，真的太脏了。平时爷爷奶奶和莹莹就是用这张桌子在客厅吃饭的，我都不知道他们怎么能忍得了这么脏的桌子不刷洗干净。背面这里也很脏，撒点洗衣粉继续刷。都是青苔，地板好滑啊！这样看着干净多了。桌子正面应该是水果汁刷不干净了，再清洗一下这个院子。地板很滑，我要慢慢走。这个院子我也觉得很乱，光靠我自己收拾也没有用。每次都是今天弄好卫生，第二天就乱了。也有鞋架，鞋子也是不摆鞋架上，回来鞋子到处放。桌子洗好了，看起来白了很多。这些我刷了好久没刷干净，没办法了。